老公，你今天好帅呀！不要夸我帅，我受够了。哎，老婆，我到底像吴亦凡还是吴孟达？我觉得你像吴湘雨又像风，不像人对吧？老公，你干活的样子看起来有点狼狈，但你笑起来好有男人味。哎，不对呀，对我忽冷忽热的，你就不怕我感冒？是不是有事汇报？没，我就是出去吃个饭，同事过生日。是男同事还是男同事？男同事。哼，我就知道说话那么嗲那么美，肯定心里就有鬼。你出去吃大餐，让我一个人在家里累我吗 ？OK， 你不忍休怪我无义，你让我失忆，我就让你怀疑，往后余生各自。各自什么？说话又开始起飞，还想给我耀武扬威？老婆，对不起，我中午喝了2点雪碧，有点满门子不清。路上注意安全，吃自己的自己出血，吃别人的可要自己出汗哦。老婆，你快点可以不？清早起来化妆都化了快2个小时了，表弟今天结婚，开车还开够的小时。你吹吹吹吹死啊！再吹我不去了。我哪有再吹你哦？忘了你急人，化个妆跟雕花似的，底子不行装来补，自己欺人又何苦？快点喷一身，太阳一晒，还不是原形毕露成丑八怪？你自以为自己是小可爱，你剃掉头发就是现代版的面具师太。不会说话就给我闭嘴！你反正买这只小的欺负我，就算我百毒不侵，也会被你搞得万箭穿心。多么痛的领悟！你要明白，没有丑女人，只有懒女人。女人不化妆，脸也泪汪汪；女人不拍照，臣妾做不到。谣言在那里忽悠我，你就是一个容貌吗？滚！老公，得到了不该得到的得到，就一定会失去不该失去的失去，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一脸好懵逼的。就你那点智商，我迟早会气出内伤，这都不知道，你心里害怕害臊，还说自己见识多，文凭最多小学本科。你就告诉我嘛，你就这么温柔的问你。哎呀，我就希望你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大概意思就是，你想得到的人本来是不该得到的，但是你已经得到了，那你就不应该，那你就不是小乖乖，你拿别人当备胎，还让别人躲在那里猜，搞得别人云里雾里都不知道 XY， 最后你跟别人还说句 say goodbye。本来不想打你的，是你自己不放过自己。都是千年老狐狸，你跟我玩什么聊斋？蚊子没飞到脸上，你不是照样拍？十年说了百年消，你的个性就是刁，千年琵琶万年针，跟你结婚毁一生。如果你敢再发宝，那我转身就会跑。老公，如果有下辈子，你还愿意和我在一起吗？你想听实话吗？你是不是不想？那你想听假话吗？跟我还不说实话，什么意思你？靠！我怕是天生一副欠打的相。那你现在不要问我，直接开打。那我再问你一个问题，你以后发财了会抛弃我吗？把你丢到河里去。什么？老婆，我宁愿空手寂寞3000载，立马长啸，也不忍轻浮女子落沙帐一起困告。老婆你就放心，血染江山的话真的你没见一点朱砂。我说的太深情，你说我浮夸；我说的太敷衍，你又说我打哈哈。反正就是做人难，难做人。女人胡闹真伤神，如果没有处理好，我马上就会脑瓜疼。来喽来喽，他们真的来喽。你还说你是小乖乖，扭起屁股来那不是一般的嗨。老婆，男人压力大，你这个眼神我有点怕怕。老婆，男人需要激情去创造财富，也需要音乐来释放情绪，是吧？借口倒是多，除去应酬不是泡吧就是唱歌。哎呀，酒是粮食精，伤肝不伤心，偶尔喝一点，越活越年轻。况且我就跟几个老板耍耍酷，最多玩玩锤子剪刀布。呵，我信你个鬼！听说你跟美女玩的哈，她家白个六你都不开。我是豹子怎么可能会开？哦，你是豹子啊，我看你是吃了豹子胆。哎，老婆。哎，我有点发汗了，我有点神志不清啊，有点急火攻心。老婆你还不牵我的手，这不是还想不想我跟你走啊？老公，时间不饶人啊，转眼我们都结婚7年了。就7年了？难怪我一身痒。什么意思？没什么。哎，老婆，青春有时候就真的像一坨卫生纸，看着有好多疤多，你上几回厕所抹几下嘴，发现一坨一扫尾。你直接说，扯着扯着就用完了呗，讲那么多废话。
那为什么每次喊我亲嘴的时候，还要我先亲额头、下巴、左脸、右脸，还要转一圈再亲嘴，还不能一口咬，还要先亲上嘴唇，再亲下嘴唇，还要我闭上眼睛装绅士模样，不然就不给我舌头打转转。滚！你可不可以走点心，有点情调？连一连，你我相约到百年，若谁97岁死，奈何桥上等三年。你接下一句。手牵手，下辈子我们做条狗。若谁手持打狗棒，我们齐吼汪汪。